蔡英文访问英国，伫国会发表演说，嘛感谢英国通过决议，主张27500号无干涉台湾的主权。南非外交部的网站甲咱代表处的住址黑白改，代表的名嘛汰掉。林佳龙批评背后的撞镜人是中国。谢宗元拜六开幕，回答黄金芬是盛会代表之一。啦啦队李德辉带头跳主题歌，双方市长拢报名参加比赛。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陈怡珍。新闻头起先来看国内航空公司华信航空，今日透早有一架飞行机为高雄要飞金门，这起飞了后，这普罗佩勒边仔严正的保护挂规地板紧缩小起来，伫咧天顶摇来海去。落尾是赶紧飞转去高雄机场，加载无出代志。民航局初步调查是维修人员加油了后，无甲挂看护码造成的。囡仔的话讲出飞机无正常，16透早7点外，华信航空这台 AE301为高雄飞金门的班机起飞了后，发动机整流挂掀开，高空风速强，严重摇撼，出现声音。机上乘客嘛明显感受到飞机的摇撼。那个会坠机的，那个很恐怖的，应该把它看成是很严重的事，很正视这件事。受惊吓的旅客有人念佛，有人提身上伫祈祷。乘客提醒了后，机长随飞航，一直到飞机转来到小港机场降落的时阵，大家才较安心落来。往后或者往侧边脱离的话，可能会伤到机身的。假使这个飞机的外形有污染或变形的话，通常会严重影响油耗。所以说长程的话，基本上是飞不到目的地的。短程的话，继续飞的话，它这个机件脱落啊，会不会造成其他更大的损害？华信航空今日回应是机械因素，组员因为安全考量飞航，嘛安排其他航机甲机上70个乘客拢载到金门。民航局初步调查指出，维修人员甲飞机加油了后，无甲发动机整流管确实锁好造成的，会搁调查确认原因。做好可能当下会出状况的情形吧。之后想要坐飞机的话，会考虑一下。下晡去小港机场紧急飞航的飞机也搁伫现场，工作人员甲飞机微调的好亲像伫检修。民航局是要求华信检查受损躯壳，回报原厂评估。飞机修理员嘛爱回报确实同意才当放飞。工机型飞机嘛爱确认整流挂锁头检查正常。记者综合报道。诈骗出头800款，连刑事局诈骗防治中心的警察嘛互骗去。这个警察互骗买股票了1000外万。另外，第一银行宜兰分行受几名员工涉嫌替诈骗集团开人头口座。这个银行副理是80万交保，爱挂电子卡了。警察入去搜查，甲人压制。今日初查到这件案件，嫌犯有误导背景，涉嫌假名人诈骗，甚至有警察去互因骗。国公是刑事局诈骗犯罪防治中心的金融调查小组成员，第3个月来6个领钱，损失将近1100万。这位同仁他本身不是我们刑事局的同仁？他是因为刚好有一个契机他刚好来支援我们的这个诈防中心，只是从事一般的事务性的行政工作。刑事局回应，互人骗去4、5个员警，去年捌来刑事局支援半年的时间，干那处理行政工作，并无牵涉到诈骗业务。目前已经转去保育总队。不过50多岁以为面册广告，互人骗去假投资，开1000万买股票，因为家厝的人借钱，才互人发现有各样，才压出来。即马连警察都会防骗，外界质疑即马的打诈措施敢有效？持续在被害中的潜在被害人呢，我们也执行这个唤醒的这个机制，在查找他们，希望说他们能停止被害。诈骗伫台湾真多，民众真歹预防，甚至金融机构一再出现行员牵涉到诈骗。第一银行宜兰分行15就互人搜查，包含护理等真侪员工，好亲像有替诈骗集团开人头小户，去互人带回约谈。经过检方核实了后，其中涉案的护理以80万块交保，并配挂电子卡款。有2个给检察官讯后请回，其他的3个是交保，违反银行法、诈欺以及洗钱防治法来侦办。已经发声明表示，专案搜查甲银行营运无关系，对公司财务业务无重大影响。会等待案情查清楚了后，依照规定甲法律程序采取应对的处理。记者综合报道。2025双北世界总联运动会明仔载要起稿，伫咧台北大巨蛋举办开幕典礼。亚盛会代表包括 AI 大厂惠达的创办人黄金芬，
还有奥运的金牌林旭婷、中华职棒的教练彭正斌、104岁羽毛球选手林友武，还有金马奖的影后张艾嘉，拢总5个人。若讲到比赛，当然嘛爱有啦啦队来応援。中华职棒6队的啦啦队拢会到，由李德辉带头跳主题歌。因为世总运选用全民运动，今年上北市长蒋万安甲侯友宜拢有报名参加比赛，邀袂少艺人甲媒体人，无分年岁、背景和身份，做伙响应全民运动。真不过，伫咧场边来回巡逻，搭配最观点加无人机监控。2025双北世总运17进行，双北市府加中央总共出动2500名警力来维安。特别提醒民众经常携带的，包括类似压力式喷雾罐、气瓶的加油喇叭、超过50公分的背包，以及酒精类饮料等等，这些都是禁止携带入场的。其中世总运梦想总年组伫迄天的下昼5点30分进行，有要加14000位选手来参加。除了沿路有设安全护栏，重要的路口也有设防车龙的装置。因若伫比赛前，陆委会有接到检举，讲有2位中国籍的参赛者，因为想要伫咧比赛时阵闹事，决定不互因来台湾。拿中共5星旗，然后有些人说要这个宣扬武统台湾。如果赛事期间进来的大陆人士，如果任何有这样的行为我们是立刻废止你的入境许可。然后会在最快的时间内把你遣送出境。世总运执委会提醒讲，观众席若早机原则上是无受限制，长袂用超过2公尺，宽袂用超过1公尺。也强调台湾无受到限制。但是有议员讲，观众的票房敢若是无啥理想，也个出现要求基层的公务人员也个学生来做观众。指定场次，也有一个人补助150块。为什么要动用民政系统，要求李干事周末加班，平日还要包车来带李明前往世壮运？另外还有家长更是直指说，体育班的学生就这样突然被安排说要去观赛，学生的受教权到底在哪里呢？认识国际赛事运动项目，一起欢迎国外选手到台北来，具有教育价值，是鼓励的性质，而不是强。台北市政府也公布系信会代表，就是全世界 AI 领头伟大的创办人黄仁勋，伊担任象征科技领域的信会手。要世总运执委会也收到总统府通知，讲副总统萧美琴会代表总统来参加开幕典礼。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仔日有啥物重点新闻？来看美国要扣对顶关税，出口产业拢真紧张。咱台湾是又搁有16间厂商开始减班休困，差不多影响400万人。有农民烦恼政府若为着谈判，开始开放美国的稻仔进口免扣税。今仔日就去行政院头前抗议。行三厂的2号机5月17明仔载要正式停跑，5月30进前就要甲反映炉内底核燃料拢总刷出来。行政院刘德荣代表示，大潭电厂会当顺利取代供电需求。去年连续做风台，佮有寒流来，今年台南嘉义的五宝产量减一半，农民的心血拢乌有起。较早是4月就会大出，今年煞慢个月过，嘛连带影响当地五宝产业文化节。继续来关心国际新闻，前总统蔡英文访问欧洲第3站去到英国，伫咧英国国会发表演说，嘛限制下议院的议长见面。蔡英文亲身感谢英国国会通过决议，主张这自758号案是无侵涉台湾的主权，反制中国迫害台湾，维护咱的国际地位。前总统蔡英文访问英国第1站到英国国会，英国上下议院跨党派30位议员接连迎接蔡英文。When I was a student at the LSE, I could not imagine having the opportunity to speak at the House of Lords, in front of members of the parliaments as well. It's truly an honor to be here in the British Parliament. 现场几多位英国政坛重量级的人物，拢是推赏大英贸易甲关系重要人士。下议院议长也亲自甲蔡英文见面。大英国会小组共同主席希望蔡英文感受到英国的诚意。
We're also very honoured because Mr. Speaker, who controls the Commons side where we make all of our legislation, he is meeting her as well. So it's a great honour for us to have her here, but also hopefully she will feel it's an honour that our Parliament is giving her so much respect as well. 有去参加的地科学者讲，现场的气氛正热烈，蔡英文正受欢迎。 There's a lot of respect for former President Tsai and the dignity and leadership that she showed during her time in office. So yeah, there's a lot of respect across Parliament and more broadly across the UK for her work. 这座行程磨正久，去年10月就捌传讲蔡英文访问英国的计划，不过迄当阵正拄是英国外交部长要访问中国，所以计划被迫延后。虽然英国共同政府上任了，想要修补对中国的关系，但是对台湾也是延续前保守党政府的政策，将台海稳定看作英国的国家利益。去年11月，英国议会通过联合国2500号无涉台决议，蔡英文亲自表达感谢。 I thought this was a very courageous move on the part of the British Parliament. It made it clear that the resolution made no separate or additional determination on the status of Taiwan and should not be used to preclude Taiwan from meaningful participation in the UN or the wider international system. Here. 蔡英文这阵唔但是访问国会，也会伫咧大学院校演讲，甲学政界人士沟通交流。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川访问中东的行程，上尾站来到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伊得到超过美金2000亿的交易。双方嘛要加强合作发展 AI。美国是答应开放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当年会使向回答买50万粒的 AI 晶片。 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总统穆罕默德亲王伫阿布达比的阿勒瓦坦宫接待川普的到访，两摆女性秀因的长头装表演传统的阿拉舞，用正悬的规格来欢迎。阿联是川普中东行的上尾一站，是收到价值超过2000亿美金的投资和交易。两国同意加强人工智慧领域的合作，伫阿布达比建设全球上大，包括数据中心在内的 AI 园区。美国因为安尼允准阿联当年会当采购50万个辉达的高阶 AI 晶片。辉达的执行长吴仁芬嘛出现伫会场。 Jensen was here and the whole group, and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something very special. It's a massive project, and it's going to be brought through the United States largely. 其他的重大采购是包括几十架波音的光体客机，含对美国能源和阿鲁米产业的投资。阿联两大主权财富基金的主席，嘛是总统的小弟的塔赫农，伫今年3月时阵访美，已经开出10年投资美国1.4兆美金的承诺。这摆阿联嘛同意要加速推动实现。川普落尾是签访客的留言波啊，来结束中东行。本地有可能要转去土耳其来参加俄俄和平会谈的计划，但因为普丁无受约国改变，落尾川普宣布要转去美国看伊拄出事的孙，但也密切注意俄罗谈判的进展。公司新闻市会长编译。 中国打压咱台湾的国际地位直直出后波，本地南非的第2大执政党对台湾的态度是真友善，党主席也捌访问台湾。中国政府都未得发动制裁对南非施压。去年10月，南非的政府开始要求咱台湾的代表处要为南非的首都搬走，刷去别位，咱无同意，当咧和伊拒绝。想不到今年3月，南非大主大意。 为因的外交部网站会当看到，因甲咱的代表处黑白改名，改做台北商务办事处，等于是甲咱降级，甲咱变做国际组织尔。最近，因阁甲咱的住址、电话、甲 email 拢改掉啊，连代表的名嘛汰掉。咱外交部长林佳龙表示，这拢是中国的变鬼，台湾会继续协商，代表处嘛正常运作。南非外交部持续有这些小动作啦。 那想表态，那这个当然大家都知道，这个是中国的压力。对南非政府表达严正抗议，外交部长林佳龙讲骂对象是对准后壁的中国，是故意打压台湾的国际空间。去年10月和今年1月，南非政府就2摆写批予咱的住处，要求迁离首都。3月，南非的外交部阁甲官网顶悬本来的台北联络代表处，改做台北商务办事处，阁列入国际组织的名单。即马阁家己甲住处的地址刷改约翰尼斯堡，阁甲介绍台湾驻南非代表的单位汰掉。连
南非的这个执政联盟的政府啊，里面的政党也都表达反对南非外交部片面的行动。那更有包括美国政府那个包括国会议员行政部门也都有表达关切。林佳龙讲，南非外交部这种小动作，台湾未承认，会持续结合理念，小我的国家替台湾来发声。根据资料显示，2024年咱国对南非出口6亿7648万美金，主要是机械设备、汽车零件和纺织品等等；对南非进口8亿0924万美金，主要包括碳sản、贵金属、无业绩，差是超过1.3亿。虽然台湾有晶片的优势，不过学者认为讲，想要靠这来反制力量，恐惊有限。晶片如果他要的话，他可能是要低阶一些的，那其他地方可以供应，特别大陆都可以供应。美国对他施压也没有用，因为南非得罪了美国，跟美国关系，然后美国把南非大使都召回去了，赶出来了。这个议题，川普也没兴趣啊。虽然可能觉得很不爽、很不开心，但是可能如果要有，还是要维持住就是。台湾外交部的官网赶快是显示，驻南非代表处的地址是伫首都普利托利亚，相关联络资讯嘛拢无变。外交部讲，驻南非代表处目前是正常运作，即嘛等在等对方来回应协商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世界卫生大会这个月就要起稿啊，咱台湾是连续第9年无受邀请。卫福部和外交部开记者会，讲会照惯例做世卫行动团过去。不过中国表示，因无同意台湾参加世卫大会。道民间团体认为，美国特别提出啊，咱应该把重点放伫咧和别个国际团体交流。华口河表示，台湾连接世界，也包含晶片的英文单字 chip， 强调台湾的高科技实力。第78届世界卫生大会 WHA 要伫5月19到27 DC 4的日内瓦召开，台湾代表团也推动相关的规划参加。行程更加召开商部长记者会。本部迄今已经尚未收到邀请函，但我们不会放弃，将持续与外交部一起努力到最后一刻。健康是基本人权、普世价值。台湾在医疗防疫方面是世界优等生，不应该被拒于教室外面。外交部卫福部强调，台湾欢喜分享大型防疫经报制度，要智慧医疗这议题，也有家伫日内瓦召开国际记者会，经由世界媒体记者呼吁更加侪国家甲医疗团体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出席 WHA， 并且完整参加 WHO 所有会议甲仪式，包含 WHO 大流行病协定。不过，中国议员继续阻挠台湾的国际参与。中国外交部15讲无同意台湾参加 WHA。美国退出世界卫生组织，那当然也给世界卫生组织压力，这个是两面的啦。那如果有成立另外的世界卫生组织功能相关的国际组织啊，那台湾一定第一个报名。但是大家也要知道说WHO 并没有说因为美国的退出然后会有别的人来帮忙付钱而是说那大家都不愿意出钱，连中国也不愿意出钱的情况之下它的角色就整个就萎缩掉了。外交部也强调，美方提出世界卫生组织进前更加大声替台湾来讲话。民间团体建议，世界卫生大会长久以来政绩无解决，能力有限，财务也更加歹。外围国际团体互相结盟已经真做趋势，经由多方国际交流，让台湾的声音互听到。记者综合报道。今年3月，缅甸大地震，地属泰国曼谷有一栋长咧起的政府大楼，规栋拢崩起倒去，工程的品质引起争议。即阵经过调查，泰国法院依照过失致死的罪嫌，对17个人发布逮捕令。缅甸伫3月2日发生随时规模8.2的大地震，泰国首都曼谷受真强烈的感觉。当地起的30站的国家审计署大楼一个就倒去，造成89个人死亡，9个人受伤，阁有人失踪。这是曼谷唯一一栋倒去的大楼。调查发现，讲有真侪缺失，包括设计是无符合法规，红蒙头含钢筋的强度拢无达标，甚至有伪造的工程师签名的物件。泰国法院15是以过失致死罪，对涉案的3个团体拢总
7个人签发逮捕令，过两天15个人已经向警方来投案。这栋大楼是泰国上大的建筑公司之一的 ITD， 就是意大利和泰国合作的发展公司，和中国企业集团合资来兴建。17个涉案人是包括参加大楼的设计、施工和监工的人员。警方刚才公布其中一个人的身份，就是 ITD 公司的前董事长本猜。但是不管涉案人还是企业，拢否认因有违法的状况。ผมต้องขอชี้แจงว่าบริษัทซินเคอร์หยวนสตีลจำกัดเนี่ยประกอบธุรกิจสุจริตมาโดยตลอดเรื่องการไม่ได้มาตรฐานจากตัวแทนจำหน่ายเลยนะครับ伫这进前，当局已经逮捕承包商之一中铁集局泰国分公司的中国籍嘅董事张传林，因为这个公司是涉及伫泰国利用人头股东违法来经营，而且伫新建署大楼的标案涉嫌围标，公司新闻是非常免疫。来关心气候的议题，阿根廷的冰川因为全球暖化，致使有愈来愈大冰山离开避开，甚至有20层楼高的冰条，规个直接放起。这冰咧，因为速度嘛愈来愈紧啊。原本只做一片的冰河，向分裂出一个条仔形的冰甲，70公尺悬，等于20层楼悬的冰条啊，直接倒落来。这是阿根廷的莫雷诺冰河，伫冰河的冰架头前发生裂冰的时阵，真罕咧看到景色，是真济游客真爱看的。也毋过最近5冬冰山崩解的状况是愈来愈多，和当地冰河导游是愈来愈烦恼。Este tipo de desprendimientos, esto es un témpano o en inglés iceberg, es lo mismo, un bloque de hielo que se desprende del glaciar. Y desprendimientos de este tamaño no eran tan frecuentes en el glaciar Perito Moreno en los últimos 20 años. En los últimos quizá 4 o 6 años sí se han empezado a ver este tipo de iceberg mucho más grande, o témpanos, perdón. 冰河国家的公园导游昆特洛斯解说，过去几十冬因为气候暖化的影响，和全球各地的冰河扬起速度变较真紧。根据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报告显示，最近3冬损失的冰河规模是历史新高。虽然莫罗内冰河仍还能保持固定的体积，有时阵增加1点仔，有时阵减少1点仔，也毋过为2020年开始，冰河的体积有明显减少的状况，每一冬损失的水量差不多是1公尺到2公尺。但是无改善，冰河的体积有可能会加速减少。El cambio climático está presente no solo en el derretimiento o en el retroceso de los glaciares, sino también lo vemos en el instrumental que tenemos instalado en la región. Sabemos que la temperatura media del aire en esa región ha aumentado alrededor de 0,6 décimas de grado por década. 根据阿根廷政府2024年捌公布的一个报告显示，莫雷诺冰河为2015年开始损失的速度是过去47冬来上紧，嘛维持上久的，平均每一冬会损失85公分悬的水量。冰河学家路易斯烦恼，暂时冰河面顶结冰的速度已经赶袂赴底部扬起崩解速度，这和冰河的高度甲面积一直在减少，未来有可能会看到更较侪冰山为冰河裂冰出来。公司新闻台是唐碧玉。若讲到环境影响议题，但年4月27荷兰会办国王节，这运河边啊都会有各种活动，来观光的游客是叉。制作出来粪扫，这量当然都真惊人。有环保团体就志工做伙捡塑胶粪扫来做船、做桌啊、甲椅啊，毋但环保，阁真好用。阿姆斯特丹的民众穿感觉色的衫，庆祝一年一摆的国王节。行路四界拢是音乐的声音，运河后面也拢是秘鲁的管仔、塑胶管仔甲各种粪扫。这时阵一阵特别志工进场咯，大人甲囡仔总共250个志工，扎网啊坐船，开始过运河内底各种的粪扫。Pair of shoes for sure, and we also fish today some bottles, a lot of heads, so completely a lot of cans, so really a lot of trash. 这阵志工是由叫做塑胶海岸的组织号召的，除了伫国王节执行净河任务，平常时也无定期到运河来过粪扫。细细一条运河粪扫袂少，除了有人凊彩拼，袂少是为海洋漂入去河内底。根据阿姆斯特丹水公司的估算，平均每日盐费河边高着粪扫有3500公斤。We got about 35 boats, about 250 people on the canals now. So yeah, and I think there's a lot to be plastic to be fished today because of the beautiful weather. Also yesterday, the whole city was full with people. 亲像讲这安尼会真做大量粪扫的节庆，是塑胶海岸过粪扫的日子，因为塑胶粪扫真多，
因也协助企业举办净河活动，号召员工加入，原来友好，原来净河，讲这顾客塑胶本做会作为运河处的原料，未来加做阿姆斯特丹河景的种植技术。 We want to build a floating Amsterdam Canal house made from Amsterdam Canal plastic, and we need about 60,000 PET bottles that we fish from the canals. We've got tens of thousands already, and today there's going to add to the catch, of course, but we still need a lot of plastic. 公司新闻张淑芬朋友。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梁怡珍，后礼拜一同一个时间，咱再会。